回来啦！哎呀，大儿子来了！咦，这些年没看着，还这么年轻，还这么好看。还得是我大儿子，说话。我叔也是啊，越来越帅了。你看你老说啥？你还年轻叔啊？多好啊！那一小帮10来个人，保定家在一起玩，一哭他就给买好吃的，一哭就给买好吃的。哎，那时候确实好。我没啥事，我搁南方的时候我就老想起来这些事儿。哎呀妈！但是这些年我俩一直没断联系，一直都打电话。你说工作咋样啊？这不是刚搁那边回来吗？这家这边的工作太难找了。南方发展挺好的，回来发展了呢。哎呀妈，你别提了，你这搁网上就是总刷那句话，什么东北没有人贩子，却年年丢大孩子。是你对象回来的呀？也有点吧。有对象了？嗯呐。有照片吗？没有。你看你干啥一句一句的？你为啥你分啥？小镇路過這夜裏，卻被大人層層唱沙。
沉着實現。